大家早上好，我又去上课去了。我每天早上会看见这边有一只兔子，我们来看看今天它有没有出来啊。今天的天气蛮舒适的，但不是很热。诶，今天兔子没出现，我看见兔子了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，看到我手指的方向，就在这个地方。这是一只小兔子，每天我会看见一只大兔子，它躲在阴凉的地方，它生怕别人吃了它，它很害怕，胆小害羞吧。这就是我每天的必经之路。这一片麦地已经收割完了，这让我想起儿时的我。我们老家也是种两茬，春天是这个时候五六月份吧，是收麦子。然后呢，麦子收完了之后，这个地啊一定要耕了，耕了之后就开始种水稻了。我闺女说她都不知道，我们南方这边，对于东北来讲，我们江苏属于南方了，她说她都不知道我们有种两茬。想起小时候的插秧，那个腰啊真的是一个酸。诶，我到上课的地方了，门没开呢，门没开是怎么个情况不知道啊。到现在还没有看见人来，我发信息问同学今天是不是没有课，还不知道，等信息。我同学来了。For the course， 他说我们老师女儿生病了，他要过一会儿来。现在上课的人特别少。进来了，我们刘老师，他家有仨孩子，然后呢，他说他在等他的婆婆过来，离得都不远，因为毕竟有三个孩子，他还得上班，他老公也上班，带不过来呀。最大才八岁，小的才三岁，一个儿子，两个闺女。现在是休息时间，我同学就是他带来了自己烤的，他妈妈烤的烤的东西，我们老师拿盘子了。It's good out， 蛮好吃的。这是我的午饭了。哎，这个还挺好吃的，它是里头放了土豆、洋葱还有蘑菇，看做的不错吧？为了纪念他的外婆，他的妈妈做的，纪念为了他的外婆，是乌克兰的小吃，这是我吃的第三个了，太好吃了，我要在家做一做，看看我们的生活水准老高了，天天有西瓜吃。下班了，今天下班晚，让我老公先把烧烤这个炉给点起来，因为很饿呀。今天中午的时候吃了同学的那个三个饼，哎呀真好吃，吃了还紧饿呀，耐饿的不得了，因为它是用油炸的，我感觉有点像油锅里头就是煎的那种，很多油，不过挺好吃的，我也想学做一做，这是他们乌克兰的特色。我到家了，我老公已经在家里头，他已经在弄了。我要用这个200度，然后时间是半个小时呢。然后我要再拌一个沙拉，青菜的沙拉，然后放这个。我老公已经在烤了，在烤。我星期天买的这个，这个还有电呢。买的这个有就有呗，没事。买的这个面霜，说这个是药妆的面霜，说不错，是保湿的，不知道好不好。买了两大桶，我闺女一桶，我一桶。我现在我没用了，我先给它搁在那，过些日子用。没有。把它沙拉拌好了，番茄、生菜，放点葱。然后
放了一点小鸡精，再放了点黑胡椒，然后还有橄榄油，现在给它拌一拌，盐最后放。哇，看这个今天这个好大呀，哎呦呦呦，不要跑。掉地上去，刚才把这个上面擦了一下子，因为毕竟掉地上这么大块肥肉不能浪费呀、啊，擦了一下，现在该吃吧。Ich nehme von der Seite. 哎，这个肉啊大，太好吃了，太好吃，太好吃，我觉得真好吃。看看老公，我们这个土豆好了，今天吃的还挺健康的，是吧？挺健康的。嗯。看我配着我的小啤酒，快快快，我们的第二个排骨又来了。哎呀！妈的，排骨不小啊。不大呀。比这个小，那上面按重量来的嘛。要吃扁的。嗯，真香。哎呦，哎呦，不错不错，这是奶酪。看看，烤好了。烤奶酪，哇，有点像烤豆腐，有点想烤那种面包，就是馒头那种的。闺女，看。烤面包片儿。像不像烤面包片儿？来，我闺女想尝一尝。哎呀，好香！哇，好吃，好看。嗯。再弄一刀，真像豆腐，真像豆腐，烫啊！真烫啊！很热的，好吃吗？嘿嘿嘿嘿，哎呀，这个奶酪是1.99买的，哎呀，好咸呐、啊，而且硬。嗯，猪在这。它不像那种正常奶酪，很干吗？嗯，太硬了，下次不买了。嗯大家要是买这种专烧烤的这种奶酪，不要买。烧烤的奶酪。哎呀，你整天你普通话好。妈呀，300多度。我老公现在把这个里头给它烤掉，让它之前就是粘在那个上面的都给它烤掉，烧掉它。刚才把花园里的菜园子吧，把菜园子里的水给浇了。大家看看我的小黄瓜，哎，我的黄瓜呢？哎，我的黄瓜跑哪去了？那小黄毛偷吃。啊、哦，黄瓜在这儿呢，这么大了，看到没？但是我要把那个去掉，不然它会把勒坏掉的。嗯。